大家好，欢迎收看《爱用台语》，我是爱用。今日足欢喜来到李工局的台语文教基金会，甲陈芳辉老师开讲。好，感谢欢迎阿勇来。感谢阿辉老师。阿辉老师做足侪推销台语的物件啊，伊是公司台语台语顾问吼。啊，是无正是嘿。目前嘛是即个遮基金会的执行长，吼，佮有甲足侪无共的学生台语甲台文，是吼所以我今日想要请教阿辉老师一寡关于基础台语学习的物件吼。好，但先有一寡我听过足侪人对台语讲的看法，想请教阿辉老师一种讲法敢有影安尼吼。所以第一就是台语无文字。我嘛捌听过人安尼讲啦。毋过呢，你看基金会出这杂志已经出到313期啊，所以讲台语若无字是要哪出杂志咧？就是主要是有一寡人认为讲，敢若台语是毋是无法度用汉字写咧？若台语无法度用汉字写，是毋是就是无字呢？所以这是有可能有这个过程。因为这是我第二个问题，就是讲有足侪人讲，因为台语是一个汉语的方言。所以一定，若是有文字，一定是汉字。老师安怎看？对咱台湾的即个自古早到即马的有文字，台语有文字出现的历史来讲，其实台语就是会当有一寡物件，有一寡时代是用汉字写，但是呢，用汉字写即个部分较无法度普遍，因为古早也无普遍的学校制度的时阵，大家拢无机会受什么所谓的文字教育，无什么读写的教育，所以过去足长的时间以来，敢若足少数的人有去接触到汉字，有去学汉字。但是呢，颠倒是罗马字即个物件，因为较好学、较简单，所以其实有真侪人过去是透过罗马字来学习了后，用罗马字来写家己台语。这个想法是吼，所以其实是罗马是较普遍的台语的写法。过去是安尼，有一段时间是安尼。了解。第三个就是有足侪人会讲台语，因为无新的词，所以无适合讲较新的物件，譬如讲科技的，也是伫较正式的所在、较正式的合场，袂当讲台语。老师安怎看？就是讲台语呢，或者是讲台湾在地本土的这个语言呢，毋若是台语尔，台语起源自民语，因为过去拢受到错误的这种语言政策、国语政策的打压迫过，所以过去有足长的一段时间拢。大家遮个族群的人无法度自然来发展，或者是使用，无法度去即个甲时代结合，这是过去有造成安尼状况。毋过问题是，每一个语言其实拢共款，就是你若要接受新的物件，你有要吸收新的语词的时阵，一定拢会有想一寡办法要去甲伊变做你家己的嘛吼。所以其实台语当然即摆还咧发展中，就是讲咱要安怎开始用什么方法去吸收新的词，毋是无才调，是讲你要用什么方法安尼。所以老师认为台语袂发展中安尼。即马当然发展中。真好哈。上尾是有足侪人讲，这可能是上大的问题，就是足侪人讲学台语其实无啥物利益。因讲是无采工的。无采工对。你若假使要伫即个社会上，用目前社会的环境所造成的即个恶性循环的状况来讲，确实有可能会互人感觉讲学这无利益。但问题是，即个语言咱有啥会用一个比例来讲，就是台湾是多样化的生态，甲多样化的族群，佮多样化的语言文化的一个国家，所以伫即个状况下，咱的即个语言族群甲生态环境其实拢共款，就是拢是咱的资产之一。只是讲你要用啥物款的方式，就是像咱若要救保育类的动物、生物，或者是讲咱要保护环境，咱嘛是爱用一个啥物款方法去做。语言嘛共款，语言的生态甲环境的生态其实是足共的。你若伫台湾即块土地有遮尔丰富的地理啦，即个生态啊、环境啊，而且状况下。族群文化嘛是遮尔丰富，结果你拢要甲放杀，安尼其实足可惜。所以你的多元的社会就变做
这个变做无聊的。确实是安尼。好过来爱换另外一个主题，就是较有路用的主题，对台语的学生吼，因为我观察到我的观众可能有3种，大概有3种，有可能是外国人，也是台湾的，通常较少年的，完全要晓讲台语，吼，可能嘛有一寡会晓，所讲会晓听，但是袂晓讲，迄种，过来有足侪，其实因足够讲台语，因是为细汉讲台语大汉。毋过因无看过即个台语的本字，无看过罗马字，看到罗马字会惊着安尼，所以请老师对即3种的学生要安怎，要安怎因带因学习吧。对。对于外国人来讲，其实嘛爱看伊是倒一个国家的人，因为啥物无共国家、无共伊的本来语言无共的时阵，对咱台语学习会有无啥共款的。盲点，也是讲是困境，亲像讲，因为咱台语相对来讲，咱的音素足丰富嘛，声调嘛较复杂啦，所以你若是讲原本，亲像讲你讲外国人阿多啊来讲，也是讲外国人来讲，就爱看伊是，譬如讲是东南亚呢，也是即个欧美的呢，也是啥物国家呢？因为无共款的即个语言背景的人，伊咧吸收咱台语的时阵，伊会去。感觉倒位我敢若无法度过关的，迄个点无啥共，所以爱搁看是啥物国家啦吼。但是基本上对无共款的即个国家的人要来学台语，事实上你只要甲伊，互伊清楚罗马字的规则，就是讲咱即个有啥物款的字尾，有啥物款的声调吼，甲伊互伊清楚了。所以老师嘛是为罗马字为声调开始。对，拢爱甲伊，互伊知影了，然后伊的学习过程，再来看伊。大部分可能伊卡伫落音，也是讲伊卡伫声调，也是卡伫倒一点，咱才过来引导安尼。这是外国人基本上是安尼。你若讲伫台湾在地，伊可能无机会接触台语学台语，即马较侪岁，也是较大汉了才来学的。大部分我拄着就是讲，因为伊会晓华语嘛，因为华语甲台语比较。华语有足侪无的物件嘛吼，所以针对遐个华语无台语有的物件，咱可能爱用一个方法去，互伊会当区别，还是讲互伊会当发音出来。因为可比讲无录音即个问题，伊可能就是真无简单，无法度真简单发出高炸即种音，伊可能就是拢高炸安尼吼。咱知影，咱知影高，就是因为伊共款喙型、共款部位，但是伊的清音、落音即个部分无共。当然落音相对较困难。咱要安怎针对即种的，是毋是爱用啥物款的喙型的位置，或者是讲咱的啥物款的音调去，互伊慢慢了解安尼。所以嘛是。对会晓华语要来学台语的人，伊大概拢是落音即个是上大的问题。当然声调嘛是有可能有一寡状况啦，因为伊会感觉讲，爱去记讲什么款音是什么款性质，是爱变化是安怎吼？即个部分当然嘛是有较复杂。安尼对迄种会晓华语，袂晓台语，也是会听有，但是袂晓讲。你敢有啥物推荐的自修的方式？就是其实即马网络资源即几档吼是不止济啦。我是感觉爱多样的去采用，就是讲嘛，毋是干那靠一个有法度解决啦吼。咱若假使讲要找华语知影毋知影台语要。翻台安尼翻的吼，咱会当看找台语即个网站啦吼，因为找台语即个网站，你会当去起即个华语书吼，了后去找看伊内面高本书店内底有啥物款的即个资源，然后你参考。拄好最近有迄部找台语的影片，毋知老师敢有看过？我敢若无看着。就是讲即个是会当针对若种讲你会晓华语，你毋知影要怎翻台语的人啦吼来讲，遐是袂少的资料。当然，还有一个是因为伊高本书店内底有台英书店嘛，所以就是讲。台英的部分就是讲，你嘛是有可能你甲英文的部分，英文书甲起印，才看伊台英书店内底是毋是有一寡资源。你若讲要针对学习罗马字的啦吼，亲像讲新闻的内底有一寡资源，新闻的台语新闻的网站吼，伊有一寡内面的影音的一寡资料会当参考吼，也是讲像台罗拼音教学网，迄嘛是有针对即个教育部的罗马字的即个学习的迄种一寡引导啦吼。就是讲，其实咱可能爱加用较济无共的。即马有一寡网站，伊个进一步就是讲甲
伊内面的作品录音。吼，即摆有袂少网站拢是文字甲声音拢有诶，啊文字甲声音拢有诶。无得较嘛是一种方式，因为有个人伊可能会感觉讲啊，我敢若单独学了嘛，伊是毋是伊除非有足强的动机啦吼，可能会感觉讲哎，是毋是较无聊还是啥？所以有时用另外一寡方式，就是讲可能咱有作品还是文章，啊然后伊是有录音的，啊你会变做讲伊会当哪看字哪听声音即种方式。哪听对。你讲迄台文化基金会嘛是有部分的即个杂志作品嘛是用即种方式，文字配声音安尼，啊，互人会当哪听哪看。了解，安尼袂歹啊。以老师的经验，譬如讲是年岁较大啊，看到落嘛是会惊到的迄种，想要学台文的人，你敢有啥物特别的指教？主要是若照我进前的经验来讲吼，即种对象伊可能爱先有兴趣啦。讲实在，因为就是一般人，伊若感觉讲这对伊来讲无足必要，伊无迄个动机，因为语言的学习。甲其他的学习可能上大无共，就是语言学习真正要有动机。你会感觉，不管你为着什么动机啦，利益也好，还是兴趣也好，什么动机拢不要紧，就是你感觉有需要。所以上要紧的也是有兴趣。因为你若无兴趣，你讲更较好的资料对伊来讲，伊嘛是感觉啊，我也无迄个动力爱去学啊。伊嘛无想要学就对。是啊。好，感谢老师的分享啊。上尾就是想要。问老师，即个你工曲即个基金会是咧做啥物啊？观众若想要帮赞是安那帮赞即个你工曲台语文教基金会，阮是1997年来成立，啊，毋过其实伫咧即个基金会未正式成立进前，就已经有一阵海外台侨甲台湾在地的即个友志做伙组成的算有一个团队好啊，其实是无啥物登记啦毋过就是一群人就是讲对海外创刊即个台湾通信杂志台湾通信杂志甲落尾你工曲台语文教基金会即个目标其实是算不加一致，就是讲上简单的基金会宗旨，阮当初用较口语的讲，就是讲希望会当所有咱台湾在地族群的语言，拢会当活起来，拢会当有活力，继续传承生团。嘿，这是上简单的宗旨是安尼。当然为着要达到安尼目标，其实是爱做袂少工课啦，嘿所以就是嘛是真感谢讲有一阵友志登记啦，拢有来加减参与咱的各种的事工，亲像咱有读册会有即个啥物过去有。即个有影讲台语的比赛也是讲有即个台语的绘本的即种鼓励甲出版也是讲有办真济各种的即个台语相关活动扣想鼓励即个台语写文学创作或者是台语来研究到最近即几档就是亲像我即方面就是讲最近扣想的绘本出版这就是绘本其中一本的封面啦像这就是另外一种方式，就是讲嘛是用图甲简单的影片底片的方式，要去引出大家，那像是听一个故事，其实是要甲你教罗马里啦，毋过就是透过即个底片的方式像这拢是其中一部分的工课啦咱一个月逐个月拢有固定出即个台湾通信网络杂志，这就是会使讲是台湾通信一直到基金会的一个上届主要的事工，就是安怎？虽然当初抑阁无介侪人咧学习，也是讲会晓读、会晓写，但是呢，咱就是感觉讲一个出版品，也是讲一个长期的刊物位的必要性，是因为咱需要培养读者嘛，培养作者嘛，提供交流的管道，所以透过鼓励对读册会一直到写作会到投稿即个读册会大家来读作品顶办即个各地的即种。读者联谊会一直到读册会、写作会等等啦就是讲各地上济时阵，过去捌有15个，就是讲各县市的读册会甲读者联谊会咧举行。到落尾虽然即马看起来若像无10几个，但是其实这政治也伫咧当地，互无共县市的友志。有的是家己去做地方的协会，有的是譬如讲考认证去做台语老师等等，有业绩出去啦我是感觉基金会长久来讲，就是一种业绩生团即款工课。若是要找即个读册会，还是一
种活动还是要安怎找？会使伫咧 Facebook 吼，个找咱李港桥，李港桥台语文化基金会，对，就是来咱的面册会当有做资讯。啊，阮嘛是有一个，讲是敢若部落格的一个简单的网站嘛吼，就是有阮的各种的即个，比如讲拄则讲作品吼来录音，啊有文字有声音，互你会当哪看哪听即种的，啊是讲有一个活动资讯，吼是讲台语沙龙讲做顶顶，拢会伫面册顶面，啊嘛欢迎捐款啦。好，啊，观众朋友有兴趣，请伫下骹找着所有头拄仔讲到的连接吼。感谢收看爱用台语，你若感觉爱用台语对你有帮助，请甲我斗相共一样，就是爱会记得伫下骹迄边起赞电话，过迄个铃仔哦。感谢努力。